没有存款，没有家，自己挣钱自己花。这一觉睡的，一睁眼睛7点60了。约好8点出门，一起去露营。肉什么都没腌呢，就这么拿着吧，不然又迟到了。吃饭，先吃个早餐，再接个兄弟。这一路上车不多，挺好开的，但还是迟到了。人家先到的都准备差不多了，可以直接吃午饭了。冰镇点小快乐，这小溪流里的水还是挺凉快的。我认为出来露营就是搬个家，换个地儿吃饭，然后换个心情。这边晚上的气候还是有点凉，可以说是有点冷，不然在这过一夜，第二天早点起，赶个早口，早上比较好钓鱼。一个牛肉，再切点羊排。说我这蒜苔有点老，尝一口还行。这次买的这个牛羊肉还挺好的，放点盐，放点蚝油有个底口就行了。这地儿环境是真不错，依山傍水的，还能钓小鱼儿。但是今天赶的天儿不太好，有点那个风太大，不是有点大，那也没办法，赶上了，总不能回去吧。既来之则安之吧。好在大家也都不扫兴，顶风吃呗。这群人里，但凡有一个事儿都玩不痛快。没有啊。今天司机够用，必须得喝点儿，少整点儿，一人6个正好。下午钓会儿鱼，晚上也就醒酒了。太香了，羊肉。虽然今天的风很大，但是完全不影响心情。吃点儿，喝点儿，看看远处的风景，这心里特敞亮。我这兄弟就吃了一口肉，就钓鱼去了，给我加个菜。哎，一会儿多钓点这个，这小鱼挺好吃，太棒了。点，没有。这会儿没那么大风了，把天幕搭起来，太晒了。这我能多一天。是你真行。风可不对，你妈这一会儿饿的这得吃啊！这鱼钓不着，咱还不得吃饱吗？平常是不是？我得吃饱。有点风都不用吃饭。农业工人，咱俩钓鱼当然容易吃。很喜欢这种感觉，感觉时间慢下来了，没有职场属性，不谈人生，也不谈理想，就唠点闲嗑，挺放松的。钓鱼去。试试下午运气怎么样？希望能多钓点，晚上吃烤鱼。钓不到也无所谓，